明在发烫的午后见到，躲进咖啡厅阳光调滤镜刚好。镜头里呼吸着窗边慵懒色调，下一秒直角奔向浪花线的风头走。发现稀释在纤维里飘，人生是海岸踩出的旅行票。收藏晴空灯纹，潮汐的暗号快慢按下飞舞的一角，把故事写成蔚蓝的主角。你看啊，此刻是琥珀色的闪耀，寄给世界的夏日明信片。